提起到根本上师，自尊文殊师利，一生妙吉祥菩萨，开启众生智慧。好像以前有句话，好像是孙武讲的吧：“无心信其可行，则移山倒海之难，亦有成就得一天；无心信其不可行，则反掌折枝之意，亦遥遥无期。”一个树枝折断一只小小树枝，本来是很简单的，但你相信你自己没办法做到的时候呢，那就永远没办法做到。那你相信这座山可以移得开的话，那总有一天会被你移开。相信跟不相信而已。那相信什么呢？相信你在修的佛菩萨，相信自己的上师，然后这个信心无二的合在一起来修行。但上师呢也是要选过，选过。那一般上师有分为大圣、小圣。大圣的上师，大圣不分显密还是密，这是共同的。大圣的善知识，他的条件要两个。第一个，他具足菩提心，临死不犯菩提心，这是第一个条件。第二个条件，他精通经律论三藏，各种经典佛法。这两个都具足的时候，那他就是成为一个大圣的善知识。所以选的时候是这样选的，依止的善知识。那当然依止以后，如果有灌顶，灌顶了以后，那就变成你的根本上师，根本上师，而不是一般上师，是根本上师。什么叫根本上师呢？有给你密法上的皈依灌顶，这个之后，就是你的根本上师。所以根本上师也许会很多个，那根本上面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，就是你在修的这个本尊法是谁传的？那传这个法的上师，就是你最重要的根本上师。所以根本上师有分成一恩德、二恩德、三恩德，这三种分别。什么叫一恩德？如果只是皈依灌顶，没有给你教学。没有给你口诀，纯粹灌顶完就回家了，没有口诀，没有教学，那叫一个恩德。如果在皈依灌顶完之后，再进一步给你教学的话，那就有两个恩德，二恩德根本上师。如果不但给你教学，还给你各种口诀，不管一个口诀也好，两个口诀也好，有得到口诀，那就是三个恩德。那叫三恩德根本上师。那所以要一指的话呢，三恩德根本上师那个力量是最大的。那为什么是说最大的呢？因为在灌顶，灌顶不是一个仪式，灌顶是让凡夫众生，然后当下进入华严三昧，然后直接修佛菩萨那种无上智慧，让众生能够提升成就无上菩提道。这个呢。这个叫做灌顶，所以灌顶不是纯粹的一种仪式，灌顶是可以让凡夫众生当下了脱生死，证得无上的大成就，这才叫灌顶。那这样的上师，我们能够依止的时候，呢，要把自己的本尊跟上师合在一起来修。观想本尊的时候想到上师，观上师想到本尊，这两个合在一起的修，那你才会得到这个加持。所以上师、本尊另外一个叫护法，这三个呢叫三根本。上师是加持的根本，本尊是成就的根本，
护法是事业的根本，利益众生事业的根本。息增白珠，各种事业都是护法在运作，这叫三根本。所以有的菩萨们啊，他们宁愿相信看不到的佛菩萨，看得到的上师呢，他们不相信。那这时候呢，就少了一个根本，加持的根本。所以这个成就啊，就好像海底捞月一样，再怎么捞啊，就捞不到，捞不起来，也少了一个加持，根本的加持。所以我们在做功课的时候，这功课里面的修行是上师跟本尊要合在一起来修，无二的修，无二无别的修。因为我们本来就讲人间净土，心即佛，佛在心中。那如果真的佛在心中的话，看到所有的一切都是佛。那如果连自己的上师都没有办法看作是佛的时候啊，那你是绝对没有办法看到一切众生都是佛。所以这个听起来很简单，但是呢，我们要这样修呢，很不容易。这个要修的不是天生的，这个是修炼来的。那这修有很多种方式。那一般比较具体的都通过6加行来修对上师的信心，对上师的信心，对本尊的信心。那怎么思维呢？思维上师本尊的时候，而不是像桌子上面的佛菩萨在那边呆呆的不动，是个黄金还是珠宝做成的，不是这样观想，而是观想文殊菩萨刚开始是庄严的相貌，然后再想是上师，然后再去思维文殊菩萨是上师，然后拥有大智大慧、不可思议的无上智慧，是一切诸佛的上师。然后这样子去思维，然后再思维文殊菩萨是上师，然后拥有这个大慈大悲，救度一切众生的那种的悲愿，不断的在救度众生，这样去思维，然后再去思维，只要任何人来修文殊菩萨的法，都一定可以得到很大的成就，可以成就很大的智慧，一定可以利益到无量的众生，然后这样去不断去思维。这思维一次就在修信心了，在修这个信心，去思维文殊菩萨有哪些功德，具足6种神通，像是文殊菩萨有6神通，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宿命通、神足通、肉尽通，就有各种神通，然后具足4无碍劫、慈无碍劫、义无碍劫、法无碍劫、辩才无碍劫。那只要任何众生修文殊菩萨法，都可以得到大智大慧的成就。这样去思维，然后观想，这就是我的上师。这样子无二无别去想，舍弃自己的心念，自己的心念，有时候自己的心念太多，反而带给自己很多的苦恼。这时候要怎么办呢？让自己彻彻底底的能够皈依佛门，成为佛弟子，就像镀上一层黄金，本来是一个不起眼的石头，我们把它镀上一层黄金，24K的黄金，镀得很漂亮的时候，大家就很珍惜了，会放在手上，甚至把它藏在家里面，那个珠宝箱把那给藏起来锁起来，对不对？如果是一个石头的话，大家可能就是随便丢，不会去珍惜。那信心，佛对这个信心讲了一个故事，有一次佛跟一群弟子在河边在说法时，有另外一个人，他从河的对岸那边这样子把那个裤脚拉起来。这样子走过来，从河上面这样子走过来，听起来就很平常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。但实际上呢，那条河是人河，它深很深，可能是1层楼这么深，然后到河中间的时候有1层楼这么深，但是它突溪这样子真的是走过来，
大家都好惊讶啊！他们看到一个大成就者，大家就赶快起来，一定是什么大菩萨来的，哇！就赶快围着那个人，就说你是哪一尊菩萨啊？来见佛的啊？他说哦，我不是菩萨，我只看到佛在那边很庄严在说法，我产生好大的信心，我就是过来想要赶快过来来见佛，这样子我不是什么菩萨。然后佛就说了，佛说这个人对佛很有信心，这个信心的力量让他得到很大的加持，所以即使那么深的恒河的水也可以让他这样子很轻这样走过来。所以我们在遇到很大的困难的时候，如果能够对上师本尊有锲而不舍的信心，好像我们人在那个溺水的时候，即使一根稻草，我们都紧紧抓住它。我如果有这种心念，在这个世间当中遇到多大的苦难的时候，不断的拼命去思维上师本尊的时候呢，这个加持就进来了，就会让你度过那个生死的河流，轻而易举的度过难关。那本来是凡夫众生业障深重的，像杀人犯，没人要。但是后来皈依佛门变成佛弟子，龙的护法都在守护着他，就像刚刚的石头镀上一层24K 的黄金，被珍藏起来了，龙的护法把它珍藏起来了，拱起来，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变成菩萨了。所以这个菩提心，从这个信心开始，来成就智慧跟慈悲。然后这样子修行下去，就是修菩提心了。所以你在修的时候，如果没有信心，那你就常常去思维，上师有哪些功德，然后本尊有哪些功德，然后两个不要分开，两个要无二的把它合在一起，一起来修，不要分开，分开的话，加持力量就散掉了。所以信心，那去思维上师的功德，即使上师是个凡夫俗子，但是你不断去观上师，他拥有佛菩萨的不可思议功德的时候呢，这个加持力会直接传到你身上来。因为这是信心的力量，加持力直接传到你的身上来。那也许弟子有这么大信心之后，也许比上师提早成佛的也有，大有人在。而且很多弟子都是比自己的上师还要早成佛。所以大家只要好好精进修，都会比上师还要早成佛。那这样去思维的时候，就是修信心。所以信心怎么修呢？就不断去思维上师。思维本尊具足哪些功德，那这些功德不能去思维，不要把上师当作是凡人，这样子的话呢，那你所得到的就是凡人的加持。你把上师观成是本尊的时候呢，那这佛菩萨加持就直接进来了，是这样子在修的。以此功德愿众生，圆满不为恶之良，福德智慧所生起，二种微妙愿获得，长寿百岁得见百尊佛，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，无上大圣决定处理中。愿此祥瑞令尽皆吉祥。我们今天课就上到这里，大家回家路上小心行车安全。一起到根本上师，神妙吉祥菩萨，提架子文殊海会。真的神妙吉祥。